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自从学会红豆和南瓜这样做，早餐就再也不用买了，不油炸，不用煮，出锅外酥里糯，比馒头好吃，比糍粑还要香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1块老南瓜和200克红豆。我们先把南瓜放一旁备用，接着来处理红豆。把坏掉或者是有虫眼的豆子挑出来不要了，因为这样的豆子吃到嘴里会发苦，非常影响口感。全部挑干净以后，再把红豆放大碗中，豆上的清水没过红豆，把红豆好好的清洗一下，把表面的灰尘清洗掉，用手抓洗几遍就可以。清洗一遍之后，把淘洗红豆的水倒出来，全部倒干净以后，在豆上的清水没过红豆，用手搅拌搅拌，放一旁浸泡1个晚上。这是泡了1晚上的红豆，看一下变得胖乎乎的，像这样说明就已经泡好了。再把红豆好好的清洗一下，然后给它控水捞出，放到蒸屉上，用手铺平铺均匀，这样更容易蒸熟。全部放进来以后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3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准备1块南瓜，用刀把南瓜皮削掉。这块南瓜呢，大约有200克左右，因为南瓜皮很硬，非常影响口感。去皮后，再把南瓜对半切开，再给它分成4份。取1块南瓜，用小刀把南瓜瓤和籽去掉。去籽去瓤后，再把南瓜切成薄片，尽量切得薄一些，这样更容易蒸熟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，冷水上锅蒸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15分钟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戳1根筷子下去，能够很轻松就能戳穿的话，说明就已经蒸熟了。再把南瓜取出来倒大碗中，加入20克白糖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。再取出擀面杖，把南瓜压碎，尽量多压一会儿，压得越细腻越好。最后压成这样细腻的南瓜泥就可以。再往里边加入300克糯米粉，糯米粉呢一定要趁热加进来，用南瓜把糯米粉烫一下，这样口感会更加的软糯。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尽量多搅拌一会儿。最后搅拌成这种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光滑的面团。在揉的过程中，如果觉得太干，就再加一些热水；如果觉得太稀，就再加一点糯米粉。最后揉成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糯米面团就可以。再盖上盖子，放一旁备用。现在我们的红豆已蒸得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取1颗红豆，用手轻轻一捏，很轻松就能捏碎的话，说明就已经蒸熟了，不用蒸得太软烂。再把红豆取出来倒大碗中，往里边加入30克红糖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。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每一粒红豆都能裹上一层红糖。搅匀后放一旁备用，然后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抓一小把糯米面团，大约是30克左右，用手捏一捏，给它捏得紧实一些，再放到手心搓圆，搓成和鸡蛋黄一样大小的小圆球，然后再用拇指在中间给它转出一个窝窝，给它做成一个鸟巢的形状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再放上刚蒸好的红豆，放1到2勺就可以。
转动虎口向上，把收口处收拢，收口处一定要捏紧实了，防止红豆露出来。包好后再放到手心给它搓一搓，给它搓得圆润一些，然后再用手轻轻按扁，给它按成一个小饼的形状。像这样一个生胚就做好了。剩下的糯米面团用同样的方法给它做成这样的小饼，依次放在案板上。全部做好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盘子，往里边倒入适量的白芝麻，大约有50克左右，先放一旁备用。再准备一个小碗，往里边倒200毫升的清水，然后取一个小饼放入小碗中，给它蘸上一层清水，再取出来，再放入白芝麻的盘中，再给它裹上一层白芝麻。整个小饼表面呢都给它裹上一层白芝麻。裹好白芝麻以后再取出来，用手按压一下，让芝麻粘得更加牢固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剩下的小饼都用同样的方法给它裹上一层白芝麻。全部做好后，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倒少许食用油，用刷子刷均匀，油热后再把小饼一个一个的放进来，中间要留一些空隙，防止粘连在一起。全部放进来以后，在表面再刷一些食用油，这样可以锁住小饼的水分，烙出来的小饼会更加的软糯。再盖上盖子，开上下火烙2分钟，把底部烙至金黄。2分钟后打开盖子，再给它翻一下面，每一个小饼都翻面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下次不会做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全部翻好面以后，再盖上盖子，烙2分钟，把另外一面烙至金黄。2分钟后再打开盖子，再给它翻一下面，依次这样重复操作，每烙1到2分钟给它翻一下面，直到把饼两面烙至金黄，饼微微鼓起，用铲子按压能迅速回弹，说明就已经烙熟了。我这个饼一共烙了6、7分钟，再把它盛出来装入盘中，像我这样转着圈的摆放。像这样非常好吃的南瓜红豆糯米饼就做好了，外皮金黄酥脆，看着就很有食欲。掰开一个尝一尝，入口即化，既有南瓜的清香，又有红豆的甘甜，还有芝麻的醇香，吃起来酥脆软糯又香甜，让你回味无穷。用来当早餐真的很不错，搭配牛奶豆浆粥，营养丰富又好吃。我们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一顿吃不完的，放保鲜盒里密封起来，放冰箱冷冻保存，放上1个月都不会坏。早上起来蒸一蒸，几分钟就能解决全家人的早餐，简单又省事，而且比包子、馒头都要好吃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下次不会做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